家好，我是 Space Cycle 的 Melissa。 夏天快到咯，你想要个迷人的翘臀，你可以在办公桌旁边花几秒钟就可以有迷人的翘臀咯。这里双脚平行，膝盖弯，让你的坐骨往下找到你的后脚跟，然后你轻轻的把你的外侧的这个脚往后推，并脚推，并脚推，可以用吐气往后推的时候，集中的力量在你大腿的后侧跟你的臀下缘，这里腰不要动哦。我们可以做5到8回往后推，4 3 2 1，想象踩到你的卫生纸，好想把它弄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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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换边的时候呢，你再左右交换一下就可以了。